下来做出手，不过好像似乎眼镜也进掉了。没错，应该是隐形眼镜掉了。外围的投射，这次三分球进。潘湘伟守在区域顶点的这个位置，他的臂展跟他的活动范围都会造成对方很大的压力。但是潘湘伟加压的防守没有守住陈孝龙的三分球，39-26。陈孝龙用速度去过这球，有了，61-39。地板球，再分回来。陈孝荣45度角的外线出手空心球，这一球因为有硬塞到禁区里面缩小度。吴建明比一下，再回到正位，陈孝荣大号的三分球出手，三分球进。陈孝荣马上想要还以颜色，没有问题，打板得分。